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短腿。在立春的这一天，北方的习俗中是要吃春饼的。那做春饼呢，不是很难的事情，就加热水和面，醒好之后呢，切剂子，蘸上油，叠在一起，擀平了就可以。用平底锅开中火就可以，等饼皮中间开始像这个样子鼓起大泡的时候呢，就可以翻面了。翻面之后不需要很久，它很快就能熟。配菜的话呢，可谓是小饼卷一切。我们家是吃粉丝和豆芽打的卤，那手边没豆芽就随便做些别的吧，反正卷饼怎么都好吃。土豆切丝泡水，这样炒出来的土豆丝呢比较脆。我觉得我最大的 bug 就是切菜不怎么行，尤其是切丝儿。再切一些芹菜想提提味儿。热油倒蒜末、芹菜末，控好水的土豆丝，加酱油翻炒，最后快出锅的时候呢，加一点盐、一点醋就 OK 了。青椒鸡蛋酱不论是配饭、配粥还是用来拌面都很好吃。青椒切碎，翻炒出香味，加入蛋液炒匀，倒刚才加过水的黄豆酱，不过一下子觉得酱太少了，又加了两大勺，炒匀就好。卷饼还是想吃粉丝，那就做个凉拌的吧。卷心菜切丝焯水，粉丝稍微煮煮就好了，特别好熟。加酱油、醋、辣椒油，一点点的糖、蚝油，搅拌均匀。年前酱的驴肉还有，直接切开就行。那这一餐呢，有荤有素有酱，就十分的 nice 了。来给大家包个饼，想吃什么包什么。今天做的这些每样都取点包在一起，还挺和谐的。不知道今年的立春各位小伙伴都做了些什么配菜呢？不妨打在弹幕里面告诉我。这里是短腿，感谢您的观看，喜欢的话不妨点个赞、投个币、加个关注，以及常回来看看。那我们下一期再见。